清晨薄雾散去，生活在贵州省铜仁市万山区大山深处里的贵飞鸡们开始了健身运动，飞崖、爬梯、跑步。这群贵飞鸡每天在教练杨昌霞的带领下需完成特定的健身计划。杨昌霞的养殖场建在大山里的悬崖边，每天早晨九点杨昌霞准时喂食。对于这群贵飞鸡来说，要想饱餐一顿可不是那么容易，除了比速度还要比胆荡。在杨昌霞的呼唤下，贵飞鸡们成群结队飞下悬崖。在与贵飞鸡亲密接触后，记者发现杨昌霞养的贵飞鸡体型偏瘦，而这正是杨昌霞养鸡所追求的效果。一开始我是感觉把它养的又肥又大，是我最初的目的，我感觉又肥又大的话能挣钱。后来我就感觉煮出了一锅的油，因为我们女性嘛都怕肥怕油嘛，我觉得不行，我在想到把这个鸡锻炼的话，锻炼它跑步飞行，这样子的话可以锻炼这个鸡的翅膀的身上的肉跟那个腿部和胸部的肉，这样子的话它就是肥而不腻，这样子的肉质的话是非常好的。贵飞鸡头顶长了三个头冠，因为头冠的形状宛如欧洲贵妇人戴的帽子，因此被称为贵飞鸡。在杨昌霞的训练下，鸡的肉质有了保障。那如何能够打开市场，怎么样能够让客户一眼相中？对此杨昌霞想到了给鸡做美容。因为这个鸡的羽毛嘛，就跟我们女生的头发一样的，然后跟他用我们正常洗头的这个洗发水跟那个护发素来跟他洗完过后，再跟他打一点精油的话，他就很光很滑了，很香的，人家抱在手里的话就很舒服。精心的养殖计划让杨昌霞的鸡在市场上获得了好评，按照每只150元的价格远销到了上海、广东等地。不仅如此，2014年在他的带动下，村里成立了养鸡合作社，当地不少的村民加入了养殖贵飞鸡的行业，培训他们就是学会怎样养鸡，学会怎么去观察鸡。一个人一年比他打工要强一点，因为他们养鸡的人就是一部分的弱势群体，也没有什么文化，回来就带孩子的。他们一年有2-3万块钱这样子，我觉得比他们打工要强，孩子又照顾了。如今杨昌霞养殖的贵飞鸡得到热销，他也成为了当地小有名气的养鸡专业户。面对这份成功的事业，杨昌霞倍感不易。13岁时，杨昌霞只身前往广州打工，10年间拥有了上百万的鞋厂。然而27岁时丈夫离世，鞋厂倒闭。28岁时杨昌霞被查出患有癌症，为了与病魔抗战，杨昌霞带着女儿回到了贵州，开始了重新创业。因为创业的话，我就不会把我所有的心思全部放在那个我是一个病人，我是一个破产的人，我就不会这样子想。我想，我只是会想我明天会更好。我在复发阶段的时候，是所有人都告诉我，我是最后3个月了，他们叫我别折腾了，我哪怕一天，我也把人生活得精彩。在杨昌霞看来，养鸡的过程虽然辛苦，但是能够给她带来快乐。下一步，她将用爱心鸡汤回馈帮助过她的人。亲自送上一杯热乎乎的汤，早上给他们喝，他们会一天都精神满满的。我觉得他们对我的帮助，我应该回报他们。所以我今年准备一大量的这个爱心鸡汤，就是供送同仁这个小区，或者单位。